大家测试一下我们铲车动力如何啊？上10块砖看能不能拉动。看能不能拉动10块砖头啊？10块砖头有30斤左右，看能不能拉动。已经7块了，再来2块。行，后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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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前进，前进，再来个后退，一直到，耶，翻车了。